这个动作大家可千万不要轻易模仿，很容易干报废的。Hello， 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于 Sir。本期视频接着上期视频，继续给大家分享这台短轴高顶途亚诺的改装过程，让我们一起来见证它是如何蜕变的。在上期视频已经把全车的指震保温和地板打底做完了，包括原车中门踏步这里已经将它给缩小了，因为后期装座椅可能有一个腿没有办法固定，所以要将原车踏步给它取消掉，将这里的位置给它缩小一点。应车主要求，需要给车顶的两侧和尾部做上吊柜。经过我的一番研究，我发现车顶尾部这两个大包，它里边其实是空的，所以我就将它给切掉了，让后边的吊柜它的空间更大一些。现在整体的框架已经是做好了，放上去看看效果怎么样。如果不行的话，咱们还需要进行一些小的改动。如果你也对自驾旅行或者旅行车、宿营车感兴趣的话，不妨为我点个关注，相信总有一个视频能够帮到你。给大家来一个特写，看看效果。切割面和吊柜完美的结合了起来，这个动作大家可千万不要轻易模仿，很容易干报废的，这需要非常丰富的经验才行。如果你没有经验，可千万不要轻易尝试。框架既然没有问题，就可以开始制作内部的构造了。像这种异形吊柜它也有非常简便的方法可以制作，但是我为了追求极致的空间，将这个内部构造做的也比较复杂，因为我想给顾客把所有的空间都利用起来，所以整体的内部结构看起来也是比较复杂的。不管是房车还是宿营车，怎么能少得了氛围灯的身影呢？给后侧吊柜上方安装上氛围灯，后期会让整台车的颜值更上一层楼。现在整个后侧的吊柜内部和外部的空间都已经完全制作好了，现在给它安装上去。不过现在好像还看不出宿营车的感觉，一种破破烂烂的样子。不过没有关系，如果你对房车和宿营车感兴趣的话，记得为我点个关注，我会持续为大家更新这台车的改装进度，慢慢这宿营车的感觉它就出来了。本期视频呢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我们下期再会。